朋友大家好啊，又是一周的周末，每周末都会去岳父岳母家蹭饭去。每周末呢，崔姐都会去看她父母去。今天吃饺子。对，今天吃饺子。然后现在我们准备带老二，老大昨天已经被我岳父岳母接走了。我们现在去超市买点东西，然后上岳父岳母家，出发。走吧。小老儿子都上车了，早早的。出发吧，宝贝儿。还睡觉呢，又带孩子去姥姥姥爷家呀？你们去姥姥家吃好吃的。对呀，我们去姥姥家吃好吃的。我也带孩子吃好吃的。哦，带你家孩子去吃好吃的。哎呀妈，真行！哎，崔姐，你说他这么小，长大之后，你说他要结婚了，你带他老去咱家蹭饭，咱还受不了啊？给他撵出去。给他撵出去。你妈说了，以后不让你去姥姥家吃饭去了啊！我打你！对，打他！马上到老丈母娘家了，今天有点快下雨了。丽娜呀，宝贝儿，快到姥姥家了。爸爸，我们能不能到姥姥家，领一个菜呢？还点菜呢？你去姥姥家又不是上饭店了，你这还点菜呢？行。爸，快点！我家孩子冷。冷啊！哎呀，对，农村到了。我岳母这自家养花插花呢。进屋了，进屋了。好香。好香是吗？做了啥好吃的？这是？这不叫老大，小学毕业了呗，宝贝儿，想爸爸了吗？香了。爸爸，你去哪儿了吗？爸，我去西伯利亚了。那边是不是的很冷？对呀，家玩游戏呢，不跟我玩。我老爸回来了，干活了，在外边。他说太纯了，像牛奶一样的纯。来一下就上劲儿了。好喝哈。哦，好喝。我们今天老丈母娘叫我过来吃点饺子。包的这个肉馅3种肉馅的饺子，他们喝点伏特加。我大姨他们也来了，我二叔、二大爷。我们再倒酒，一倒1两，1两直接就走。把是吧？啥劲儿？纯呢。面包、饺子，那个叫水萝卜，腌的西红柿，一个黄瓜西红柿，开吃。简单，粗茶淡饭了，对不，崔姐？就是为了在一起喝点揪一揪，喝点茶什么的，是吧？回家了，回家了。小老儿不想在他姥姥家住。你为啥不在姥姥家住啊？因为在那边睡觉，因为奶奶打呼噜，我不想给她睡觉。姥姥打呼噜吧？对。行，你妈打呼噜啊，跟妈说一声啊。我妈